大家好，欢迎来到233网校。我们今天跟大家讲18年一级建造师建筑工程管理与实务精讲班的网络课堂。我们这讲呢开始跟大家进入大安全的这个专项。这个大安全专项呢每年大概考试分值大概是20到30分。他一般呢根据我们这两年看到的情况，他一般呢在案例什么呢一般在案例第三题。案例第三题啊，除了案例第三题的20分以外，再加上我们可能还有其他的地方再配一点题。一般呢我们少则是20分，多的时候达到30分，就是我们大安全专项。那么大安全专项呢，这次我把教材我们这些地方放在一起，就是我们254页到294页，以及我们教材里面的安全专项方案，就是微大工程364到368，安全事故的处理是吧，安全事故里面的报告是吧，362 364。我觉得这个与安全包括这个微大工程和我们安全事故的报告我放在了一起作为大安全专项。我这次呢把这些内容呢我编排了这么几个点。就是安全管理的概述是吧，预防检查包括事故发生和原因，最后安全生产的管理要点就是隐患的处理。那么这个20到30分，那么一般的出题呢是这样，安全管理大概一般的概述里面大概4分左右，预防里面也是4到5分，安全检查也是4到5分对吧，我们事故发生它也是出题也就是在4分左右，那么安全生产管理要点呢每年它也是出题也是5到6分。那么在这些点里面呢，那么我们说20到30分的题，那么我们说哪些题哪些内容我们好备考，所以大家复习的时候是吧有的人在复习安全的时候呢不知主次啊。那么我们说比较好复习的，比较我们好弄的，第一个第二个就安全事故的预防，我把这个微大工程管理是吧，包括我们有些内容呢放在预防里面是吧，安全检查，安全检查里面的什么呢，等级，安全检查的等级比较简单，但是它的检查项目内容就有难度啊，这个就是难度比较高啊。安全事故的发生，大家注意，发生这些内容也比较简单。那么比较麻烦的，你看看安全管理概述里面的一些小简答题，包括安全生产管理要点里面的一些小的改错题，因为它的这个安全的生产的要点太多了，所以在这五个方面，我们有些部分呢它比较好抓，所以我们在复习备考的时候把那些好抓的又容易考的我们把它抓住，那么我们知道它要考但是不好抓的咱们放到次的位置，能抓就抓住，抓不了我们放弃掉没关系，因为我们只要是考相对的水平啊，不是说这个20分30分我要搞满，不是这样，因为我们这部分抓一部分，我们别的重点我们别的好抓的，所以有的人都有的学员就是重点在搞这个，因为这个东西太多了，对吧？特别是今年新版教材加上很多新内容，这个内容太庞大了，花时间你最后得出的效果并不好，因为你该抓的分你没抓住，而且是想把那些想抓的分想抓住抓不到，因为有的地方有的题目是这样，花时间和不花时间都一样。我打个比方啊，人活到了90多岁到医院去，我告诉你啊，这是一个医生啊，一个很有名气的医生跟我讲的，他说90多岁到医院去怎么去的，回来还是怎么回来的。他什么意思呢，就人到了一定年龄了，进医院和去医院都差不多的，所以就像我们那个有些在备考的时候，你花了时间和没花时间最后效果是一样的，所以我们一定要把我们的时间花到容易抓分又容易得分的思路上，你在备考的时候是吧，你要知道哪些好做哪些好备考啊，所以这个思路一定要清晰。好，我们来一个跟你讲，我们这一讲呢重点跟大家讲安全管理的概述是吧，
就是安全管理的一些简单的一些内容，是吧？这个安全管理的概述呢，其实我这个思想呢，实际上是也从预防从事故的发生到预防检查到这个隐患的点，是吧？那么大家注意，教材254到256页安全管理概述，是吧？包括安全管理内容，是吧？这个地方主要是从安全预防的角度，是吧？你比如说做好专项方案，你比如说危险源的安全检查，包括这些内容，它都是从预防的角度来讲，包括预防的措施。我们讲事故的原因是没有这样做，我们采取预防的措施，所以这些内容都是我们从预防的角度。那么预防措施到时候安全事故原因里面再讲，所以我讲安全事故的预防主要是讲专项方案、危险源、安全检查，而且这些内容呢还是比较死板，比较好抓。好，下面我们来看看安全管理的内容。首先我们教材里面大家注意，首先谈的一个方针，是吧？安全第一，预防为主，你看综合治理看看就可以，是吧？这个考单选题，是吧？安全管理的目标，教材里面讲的一些点，是吧？我这段只是跟大家强调一个问题，就是安全管理目标应该是什么呢？我们有哪些目标呢？有质量事故控制指标，有安全生产文明安全文明施工的管理指标。我们安全管理目标就是什么呢？现场，是吧？我们的死亡率，是吧？有没有死亡，是吧？控制死亡的那个定量的指标，这个看看就可以啊。这个内容，是吧？下面我们安全管理组织体系与管理制度这个内容呢，这个它讲的比较宏观啊，看看就可以。因为为什么讲组织体系呢？因为我们安全的组织非常重要，因为我们的责任制，是吧？责任制啊，安全啊，责任做好了，你比如说我们现在政府的官员，是吧？你把他的责任搞体系搞清晰了，其实非常好控制，是吧？现在我们都是谈责任啊，谁出了问题啊，我们找谁，所以这样就在我们安全里面有个责任体系，它跟我们的这个组织体系如果放在一起就非常这个非常好管理，是吧？下面我们看看第二个安全生产管理制度。这个管理制度呢，那么有哪些管理制度，是吧？这个就比较宏观，怕它考简答题。你看看这些内容我们能不能这里出一个简答题，说我们安全生产管理制度包括哪些制度，是吧？你看看这些话能不能洗出来，是吧？有十几条，能不能洗个四五条？你比如安全，我们重在教育，我们在费用，是吧？安全的设施设备的防护，是吧？安全的技术管理、现场的管理，包括我们事故的管理，包括应急的管理，包括检查，包括我们的我们的考核，这个话不要记，是吧？如果出了这种题目，你就发挥你的能动性，把它当做一个作文题，你没有见过的东西想。反正这种题目的这个，因为我们现在的专家，像我的意思这种题目没必要出，但是我们有些专家喜欢出这种题目。有人就怎么备考呢？就是按照教材，不是教材这些有这些话吗？有人就把这一段话就把它记住死记，不要死记就把它当做一个作文题。你就像今天高考参加这个作文一样，你什么都不知道，能不能洗出来？我相信你洗得出来，因为这有十几条这个我们有十几条，你看看，假设这有十五条，能不能搞个五条呢？随便说个五条，你看看，你把你安全所学的东西都放上去，是吧？是吧？安全的教育安全的责任安全的管理安全的惩罚分包的管理现场的防护反正这些话。有人说我这个话一定要按教材，不一定，因为这个答案不一定完全按教材，所以不要怕这个写错了。有人说，当然你最好是用教材，是吧？当然你说的话都是跟教材有关联，不是说你说的一个东西跟这个完全没有关系。为什么考作文50分不论怎么洗只要不离题都有20到30分呢？为什么呢？因为你总洗那些东西同样的，我们这种考试这种题目大概是5分，你不论怎么搞你会搞个3到4分5分搞3、4分就够了，要搞多少？有人说5分我要搞5分，你5分要搞5分不很难受，你要花很多的精力。我5分搞3分我就很简单，我复习备考和不备考都是一样的，因为我不能怎么搞，我就这样搞个30分。因为我想花大量时间干什么呢？把那些会搞的别的地方，是吧？我把它搞满，这个地方我就这样处理。注意学习的这种思路和思想。下面你看看安全教育培训，我们来看看安全教育培训呢有很多培训，是吧？我们安全教育有哪些培训类型，是吧？包括上岗的培训，是吧？我们的抽审复审培训，三年教育，是吧？包括我们的二审的教育，包括年度的技术教育，这个地方是吧？它也有可能出简答题就是我们说的教育有哪些类别。当然重点注意三年教育
我们三级是吧，企业级别、公司级别是吧，项目级别、班组级别，三级安全教育这一定要会。那么我们有时说有哪些安全教育你要知道是吧，是吧，作为项目经理是吧，我们上岗是吧，我们的这个扶审是吧，我们三级安全教育是吧，我们的岗前的教育是吧，这个换了新岗，再就是我们的日常的教育，特别是我们年度还有继续教育是吧，这东西不要死记是吧，也是跟我们前面的一个思想是一样的，能记多少就记多少。因为这种题目呢，有些专家他容易出，有些专家他不出是吧，这就是我们出题为什么说这一部分的题目不好抓呢，因为他有些简答题，所以有很多的学员就知道了，我简答题不好抓，我的这个讲解我就要跟大家这个去理解。有人说我搞个口诀，那么我们安全教育培训内训，那么搞个口诀吧，因为我为什么不搞口诀呢，因为这个口诀你搞了以后呢，你就记那个口诀就花大量时间去做记忆，你用这个口诀和不就用这个口诀，反正我只要搞个两三分就完了我也不希望搞满分，因为我不希望在这个部分搞满分，我在别的地方搞满分，这样我就备考的难度降低，人比较轻松的备考，轻松的通过一级建筑师考试是吧。口诀记多了会麻烦，因为搞一两个口诀可以，都是搞口诀就很麻烦啊。下面我们从业人员上岗是吧，有哪些人必须要有生产合格证是吧，我们主要负责人、项目负责人、专职安全员，所以这个注意，企业的主要负责人，我们项目的负责人，项目负责人就是项目经理是吧，专职安全员，这个很好理解，其余的二三看看是吧，包括我们的这个特种作业人员是吧，安全里面专门讲特种作业人员能不能组，我们后面在一个地方讲能不能组五到六个特种作业人员。下面我们施工企业新上岗是吧，进行教育培训是吧，这个看看就可以啊，这个都要看看。我们说的这个违章指挥、违章作业、违反劳动纪律，这是我们说的三违曾经考过一次，什么叫三违，违章指挥是从领导的角度，违章作业是从操作层，违反劳动纪律是从纪律的角度是吧。那么施工企业每年按规定对所有的成员进行安全教育是吧，每年大家注意，继续教育是每年继续教育注意看看就可以。下面安全生产管理的费用是吧，你看看我们安全的费用，这个也有人考简答题，说为什么我们现在这种题目不好做呢，因为它的内容比较多。我们说有人说哪个重要，都重要是吧，因为它这个重要性，因为安全方面的问题它没有小事，所以这些管理内容呢比较麻烦。现在我们每年在这里出一个简答题，因为题目太多是吧，都有可能会出。我们说安全生产的费用到底包括哪些呢，你琢磨一下，安全的技术措施，在现场搞技术措施要不要钱呢，我们的教育要不要钱呢，教育培训对吧，大家来参加我们一级建筑师要不要出钱呢，公司要出钱呢，我们的劳动保护是吧，我们在现场的一些保护是吧，我们应急准备出了问题怎么应急是吧，我们必要的安全的评价、监测、检测、认证是吧，我们搞安全的认证要不要钱呢，请专家费用是吧，现场的检测是吧，都是要需要钱。所以大家注意，安全的费用包括哪些内容，适当的做一个训练是吧。同样我还是这个意思，我们在现场大概会是吧，安全的防护啊、安全的教育我们的保护啊，包括我们认证啊、监测啊，这个内容你想一想，然后我们适当的做个记忆然后适当的训练是吧，这个时候大家注意重点的看看把它作为一个小作文题是吧，考试的时候你看看这有七八个上十个点，考试的时候就三到四分，我们说一条搞一分是吧，像这些内容我相信你说个三四条四五条还是会说吧，会说的，不要死记。下面我们安全技术管理是吧，我们项目的技术负责人是吧，大家注意对安全技术管理负责是吧，这个用的技术负责人其实看看就可以是吧。这个对分包方的安全生产管理是吧，这个稍微注意一下，我们分包方安全生产管理，施工企业对分包方，我加了个字是对分包方，这个对分包是总包对分包总包对分包，你看看我们会注意下列要求，选择合法的分包单位是吧，不要搞违法分包，我们注意安全的协议责任是吧，要落实，然后不符合的那么我们要清退是吧，对分包竣工后的分包要进行评价，这个看看就可以。重点是对分包单位的安全生产管理，我们说重点是对安全管理进行检查和考核的内容，这是我们总包对分包的这两个因为一个是出这种题，安全对分包的管理要求是吧，我认为它重点会在这里出题，就是我们对分包方安全管理里面进行检查和考核。首先你看看对分包单位安全生产机构的设置
仍然配备资格。所以大家注意，对企业的组织设置、组织人员，所以我们说责任体系首先谈人，安全里面出问题是人，所以对于一个企业来讲，它的组织架构有哪些人，怎么分工的，人员的配备和人员的资格是吧，安全的资格是吧，所以这个第一个对于我们人、对组织、对体系。第二个啊，就是我们说的分包单位的违约违章情况，你对他检查和考核啊，那么我们就不希望他进行违章违约是吧，违约就是他以前做了一些什么违约的问题，违章的是吧。再就是安全单位的安全生产的绩效，他以前的业绩是吧，他以前的业绩问题怎么样，那我找一个分包单位，我找对象啊，他到底有什么信誉是吧。你比如说我们找王老五，找一个演员，这个演员呢，他这个他老在离婚结婚啊，敢不敢找啊，不敢找是吧。所以作为分包单位，这个分包单位脑袋出事，脑袋掉人啊，脑袋往下掉。所以大家注意这个分包单位的安全生产的绩效是吧，所以大家注意啊，对分包单位的啊，你看机构的组织人员设置是吧，当然分包单位检查这地方他没谈资质问题，因为他已经来了就不要谈资质，他已经来了说明他资质够是吧，当然你谈一些资质也没关系是吧，资质啊、资格配备啊、违章的这个业绩啊，就像找对象一样，你注意他有什么问题。所以这个啊容易考简答题。下面我们这个实施安全生产管理应该包括内容，这个看看就可以啊，看看就可以啊，考的这种题目呢就不好考，不好做是吧啊，像这几条看看就可以啊，太多了看一下啊，像这些内容是吧，专职安全员是吧啊，对专职安全员，那么这个看一看，因为为什么这个专职安全员我不想细讲呢，因为我们是考项目经理是吧，专职安全员看看就可以。下面我们应急管理、应急救援，应急救援应该包括什么内容，也是，这是对应急救援的管理啊，考试的时候注意它后面还有应急救援的内容啊，这个也很重要。考试的时候注意建立组织机构，做任何工作一定要注意组织机构架构人啊，然后我们对这个管理有预案，我们做应急预案，做这个应急预案的时候大家注意啊，这个预案的编制审批啊，那么做完了以后呢，我们还要演练评价完善这个救援，包括我们还做一些记录，这是对他的管理。下面我们应急预案的内容是吧，所以这个地方把题目也是看清楚，是对应急救援进行管理它包括的内容，还是我们应急救援预案的这个内容。应急预案就说这个预案我们是怎么做的，你看看紧急情况下这个事故的类型特征分析，然后我们应急组织的一些机构人员职责分工联系方式，我们应急的这个设备啊，我们调研的程序，我们企业内部职能部门的和政府部门的它的联动信息的报告联系方法，抢修紧急的这些组织现场防保护人员的撤离疏散，一个应急方案到底怎么做。所以大家注意这个也容易出题，前面是应急预案的应急，我们说应急救援的管理，这是应急救援预案的内容，也容易考简答题。所以我们在今年班要训练，我不想我也还是一个原则，我不想讲口诀，大家去理解的记忆，而且这个五六条啊，到时候考试的时候呢能够说个几条啊，不要前面死记是吧。你比如说你做应急预案，这个应急预案里面呢，对现场的应急预案的状况的分析，然后我们啊一些人员的分工是吧，跟政府是吧，我们现在的设备啊，我们的配备啊，包括我们啊疏散啊、保护啊、撤离啊等等是吧，这些话，因为我们达到了一级的啊这个建筑师，我们有时在复习备号的时候是这样，你比如说你今天听了我的课，到时候拿着教材把这张已经画到了，到时候你就自己啊没有时间这个有时间的时候，你就把这个地方看一看，然后思考一下，假设这个题目如果考简答题我怎么去回答，你把它听了以后把这个教材合上，你再想一想这个应急预案我要去做的话我准备写哪几点，然后再看看这个教材，然后再把眼睛闭上再想一想，来回搞两三次你就记住了，或者说你记住了一个大概是吧，就像我们以后考作文题啊，下次考一个应急预案的内容啊，我这个作文我知道的一部分我有的印象，我印象有个三四条，我只要有个三四条，然后我自己在后面随便搞几条是吧。假如说这种题目啊，假如说这种题目出现了标准答案是五条，一二三四五，那么你这种条呢是五条，我跟大家在前面讲了，
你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就不要搞五条，你说一句话就搞一行啊。你只要说一句话，你比如说我们啊，应急情况的这个事故类型的分析啊，概况的情况，然后呢，这人员的职责、组织机构啊，人员的分工、联系方式是吧？下面的应急的器材，你比如说我们跟相关部门的政府部门、消防啊、抢修啊、医疗啊，是吧？等等等等。你比如说我们里面的抢修的组织，你比如说我们疏散的组织，你比如说我们撤离的组织，你比如说我们其他的一些等等。说一句话搞一行。因为我的表达估计就这五行，我现在搞了上十行。因为我们专家在改卷子的时候呢，因为表达有五行嘛，你搞了上十行，我告诉你，一秒钟就改完了，给你五分。假如这个题目五分，他一看还可以，有十几行嘛，其实他最后也没怎么细看啊，给了满分。当然有人说要不要细看呢，因为细看和不细看都一样的。我经常跟他说，你看那个美国人都是那个样子，是吧？看多了，改卷子的时候都是这样。所以大家注意，这个语言有人说完全按这个教材的语言，不一定完全按教材的语言，因为你这些话一定跟这些话有关系。你说的话，你不是外星人，你说的话一定跟这一二三四五六的都有关联。你不要怕你说的话跟他没有关系，因为你说的话都跟他有关联，是吧？当然，用教材的话是更好。你不用教材的话，因为你的话是跟他有关联的。我反复跟他讲，为什么我们写作文50分，是吧？只要你不离题，50分至少要搞30分。我这个5分，我只要搞3分，3分就 OK 啊。因为我们是职业资格考试，不是说5分就搞4分5分，5分搞3分就可以了，甚至搞2分都可以，因为我们别的地方可以搞满分。我们只要这里不丢分就可以了。好，所以我在讲课的时候，我就要给你这种思路和思想。下面我们看看安全专项方案。这个预防里面呢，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安全专项方案。安全专项方案呢，教材在364页到368页，就是我们的微大工程，是吧？我们要来模拟这个特殊工程。首先问大家，单独编制专项方案，考单线题和多线题。第二个考案例题，给出背景，哪些要单独编制安全专项方案？特别的安全专项认证，是吧？编制就不说，审核，我们是施工单位的。大家注意，技术部门来组织。大家注意，安全的问题是技术部门啊。我们有的安全和技术把它分家啊。如果不分家的话，我们安全的老总是技术老总。那么审批是施工企业，那么技术负责人，我们啊这个监督单位的项目总工是企业的技术负责人。因为安全非常危险，所以我们如果有总包和分包，总包和分包的技术负责人都要进行审批签字，监理总监。所以我们经常说审核审批签字的反复出题，能够认清哪些是编制方案，哪些是进行专家认证。好，我们来看看教材在364页到368页。那么对安全专项方案，我们有些内容这个地方跟大家强调一下，2018版的教材没按新规定，所以我就适当的补充，我的括号里面是补充的是用新规范的内容，是吧？因为这个微大工程这个管理是吧，它有个出现新的啊，今年在2018年6月1号就执行，但是呢我们的教材它没有更新。那这样我们在学习的时候呢，我们降低难度，是吧？然后呢我们有些新的东西呢，我们还是提一下。危险性比较大的做专业方案，所以我们要做单独的编制安全专项啊，做文件。建设单位一定要注意啊，在申请许可的时候，办理安全监督手续的时候，是谁来提供这个清单和管理的措施呢？是建设单位，注意是建设单位。第二个，在什么时候呢？在取施工许可的时候，在办理安全监督手续的时候。下面啊，哪些要单独编制专项方案，对吧？你比如说我们的基坑啊，大于等于，注意3米含大于等于开挖深度，所以我们说深浅基础是3米啊，或者说没有超过，未超过，但是比较复杂，这是我们新规定里面说的，没有超过也复杂。我们投放开挖，谈到投放里面开挖，我们支护。两个方案，降水开挖支护降水，所以谈到我们土方就有三个方案啊。我们模板大家注意510啊，你看模板高度是5米，那么搭设的跨度是10，后面这是总荷载，这个10平方每平方10千牛和15限荷载是15千牛，这个数字不太好记，是吧？510啊，510。下面我们这个吊装里面稍微看看，那么重点注意脚手架的24米落地脚手架，大约等于24米的落地脚手架啊。我们的爬模滑模飞模
包括这些啊，这些定性的，我们这些定性的没有诉诸的，都要做什么呢？专项分案。我们新的教材、新的这个规范里面说了，装配式建筑的预制构件安装啊，新材料、新工艺拆除啊、爆破啦、啊，像这些东西，我们都要做专项方案。下面超过一定规模要进行认证啊，我们说的基坑是大于等于五米，注意五米深基坑。同样的，开挖、支护、降水。我的模板注意高支模818，哎，记住这个数据818，前面是个510做专项方案，高度是8米，我们的跨度是18米，大于等于，所以这个数据818是吧？你看看这个，我们这辆落地脚手是50米是吧？啊，我们这个架体高度20米，悬吊脚手架以前就是悬吊脚手架是20米，这辆就加了两个字分段，这新的规定。幕墙大距大于等于50米的幕墙，我们要认证是吧？我们钢结构是36米大于等36米。注意人工挖空灌装再用了个超过16米。超过就是大于是吧，后面一些爬膜、滑膜、飞膜是吧，像这些东西是吧，我们700千克已经变成了7000牛是吧，所以大家注意这些都要做认证。考试的时候呢，考多选题。考案例，给出一个背景，哪些做专项方案，哪些要认证。下面这些爆破的、地下暗挖的，像这些东西是吧，包括这个括号里面是新规范加的，所以我把加了一下啊，大型的这个超过1000千牛是吧，注意。下面我们教材367页啊，我们来看看专项方案。我们刚才说了，谁来组织呢？施工单位的技术部门来组织啊。那么我们来审核，那么谁来签字呢？注意，施工单位的技术负责人是单位的技术负责人是吧，总包和分包由总包和分包，注意总包单位的技术负责人和专业分包单位的技术负责人签字，由总包由专业分包，不需要认证的，那么我们总监签字就可以，所以反复出题。下面我们微大工程的这个范围由总包和分包啊，一般来讲专项方案，大家注意，一般的专项方案是吧，我们一般的专项方案啊，是用总包的，由总包来编制。那么有比较特别的是吧，起重机的安拆、深基坑、复制式脚手架，专业方案由分专业分包单位来组织编制啊，这个看看。下面我们专业方案的这个内容，怕它考简答题，给出一个具体的一个背景是吧，大体的基坑支护是吧，还有概况，你看看注意标题，概况编制依据、计划技术、保证措施、劳动力、计算书是吧，包括验收要求、验收遗嘱、程序标准，这个后面是新的要求、新规范、新内容是吧，看看这种题目如果出一个比较实践性的题目，问你专项方案有哪些内容，就是注意大标题。下面超过一定规模是吧，我们要组织啊进行认证，如果有总包的，由总包单位来组织专项认证是吧，专项认证我的括号里面是新的啊，因为教材里面没有啊，认证前专项方案要通过施工单位的审核和总监的审查，这个以前没有，你这个今年的新的规定，就是认证前一定要施工单位要进行审核，总监要进行审查，这是我们新的做了一个要求。专项认证报告负责啊签字确认是吧，专项认证报告啊要负责，专家要登认证报告应该负责要签字，这个原来没有谈，我括号里面是新的，因为我说这个规范里面呢，这次教材里面是用的旧的，它没用没有更新，我的括号里面加了一些更新的内容。下面我们参加专家认证会的人员是吧，专家组啊，各个单位，你看看建设单位、监理单位、施工单位是吧，我们各个单位都要参加，勘察设计、项目负责人是吧，专业组是吧，那么专业组是什么呢啊，我们是5名以上，你注意5名是吧，然后注意专家组成，本项目参加各方的人员不得以专家身份参加，你的专家跟我们这些单位没有关系，要独立的，所以经常出题啊。这个下面啊，这个我们合格以后啊，施工单位项目技术负责人呢，那么签字是吧，那么这个大家看看，就看看就可以，专项方案呢都是单位的技术负责人啊，都是单位的项目总监签字，实行总包的，注意总包单位和专业方单位的技术负责人签字，这个反复再重复啊，反复再重复是吧，如果需要修改的要重新认证啊，重新组织是吧，这个大家注意交底是项目技术负责人啊，一般的交底是主体的，交底是具体的是吧，重要的是企业的技术负责人，交底是项目技术负责人。下面我们建设单位的这个报告啊，如果施工单位拒不整改啊，如果这个要向建设单位报告是吧，施工单位人不停工的啊，然后建设单位应该及时报告。我们原来的教材就是建设单位报告，
那个括号里面呢是新的，新的规定是谁报告呢？是监理单位应当及时报告。我们教材，我们旧的啊，我们现在这个教材里面，他的报告如果施工单位不听命令啊，不整改，那么是建设单位，那么我们报住建部门。那么现在已经改成了，新的规定已经改成了监理单位去报告，是吧？这段再跟大家提一下，项目管理220页安全生产管理条例，专家认证的，它是我们深基坑地下暗挖高大模板，它是用的是安全生产管理条例，用的依据不一样，同样一个题目在项目管理里面和我们实务里面答案不一样，因为用的依据不一样。下面这个新的内容呢，教材里面没有，我还是给你加一加啊，加了几个，我怕他这个专家无聊，考一些新的规范，对吧？新的建设单位应当组织啊，我们啊勘察设计啊，在招标文件里面提出危大工程的清单，要求施工单位在投标时补充，是吧？明确这些管理措施。所以我们在建设单位要求组织，我们建设单位就在啊招标文件里面要列出清单。第二个啊，施工单位技术负责人啊要审核啊这个方案啊，注意加盖公章，这个是新规定，加盖单位公章。总监理原来签字，后面要加职业印章，这是新的规定，是吧？危大工程专项方案，专项方案应当总承包单位的技术负责人及分包单位技术负责人共同审核，注意加盖单位公章，这一次都加盖了签字和加盖单位公章。施工单位没有按照规定，是吧，审核危大工程的专项方案，那么一定要注意，按照安全生产管理条例，他这样作为处罚，对安全审核许可证要暂扣30天啊，对取发人员啊，直接人员是1000到5000元的罚款，这个是要注意一下。啊，施工单位有下列情况之一，是吧？取10000元到以上3万以下，是吧？特别是暂扣啊，安全生产许可证30，是吧？你看看，没有超过一定规模的，但是呢，未对超过一定规模的，没有进行认证的，是吧？没有跟踪认证报告，那么做方案修改的，没有严格按组织施工的，按这个专项方案施工，擅自修改，所以这三个条件，按照新的规定，是吧？我们对单位的罚款是1万到3万，我们要还要什么呢？要暂扣安全生产许可，这个稍微注意一下，怕我们的专家今年无聊啊，教材没有更新，但是他搞了个新的东西，是吧？下面我们来看看危险源，是吧？256页到259页，这个稍微看看就可以啊。危险源是我们安全管理的主要对象，有两类危险源，是吧？在施工项目管理讲了，第一个类危险源是最根本的原因，内在的能量的，你比如说我们的核武器啊，就是第一类危险源。你比如说我们的现场的一些啊，这个毒品的毒药啊，这个有毒的东西，是吧？我们现场有些这个装修里面有毒的东西，是吧？啊，这个有危险的地方都是第一类危险源，是吧？第二类危险源就是造成约束啊危险的各种不安全因素，像我们人的问题啊、设备的故障啊、缺陷呐、啊，这是第二类危险源，是吧？我们说希特勒是第二类危险源，核武器是第一类危险源。下面危险源，第一类危险源是事故的发生前提，第二类危险源啊是必要条件，看看就可以啊。危险源的辨识啊，它的类型，注意方法，这个方法看一看，对吧？我们有专家调查法，有头脑风波法、第二非法等等安全表法，很多的方法，这个方法看一看，能不能知道两三个就可以了。下面我们重大危险源系统的这个组成，这个在2014年案例曾经考过了。首先我们的第一步就是辨识。有哪些危险源啊？那么我们危险源的评价，你看看，知道以后啊，危险源以后评价危险源它的概率啊，然后知道它的后果，通过概率和后果，然后对风险评价，就是风险的等级。那么风险等级搞之后，进行风险的控制，就是我们风险里面的响应对策，这个在项目管理里面讲的，这个顺序要知道啊，你要知道危险源，然后它的后果、它的概率，后果和概率就是风险等级，然后再进行控制对策，整个的过程学习了项目管理以后，那么整个的运行的过程要清晰，它有时就考过程。下面风险危险管理不说了，安全报告重大危险源做了以后呢，我们这个安全报告的内容也怕它考简答题啊，你做了一个安全危险源，是吧？危险源的情况、可能发生的这个风险的因素、它的条件，那么我们最后防止措施、可能发生事故的类型、那么后果会造成、然后我们采取的措施、现场的应急救援，所以这些话能不能说细说。所以我刚才说了，在学习过程中抖一抖，把书合上，再想一想，再看一看，想一想我怎么做这个答案，再看看跟教授的答案，再把书打开，再看看，再合上书，再想一想，慢慢的看个几遍就把它记住了。
理解的记忆，一个危险源的报告是吧，对这个危险源的详细的一些情况，它的概率，它的危害的程度做一个介绍。我们万一出现了以后，我们怎么采取防治措施啊，我们应急救援的后果怎么去处理，现场怎么救援啊，这个应急救援的方案呢，企业是负责制定现场的，那么外面是企业是吧，结合项目管理，大家到时候再看看234页的内容，第六和第七看看就可以。我们这一讲呢，主要是讲了些安全的管理和预防，预防主要跟他讲了微大工程是吧，讲了危险源，这个重点内容呢，就是微大工程是吧，做专项方案，做认证啊，它的这个前置的问题啊，它的这个范围的内容啊，这个对于安全管理的一些内容呢，理解去记啊，能抓就抓住啊，抓不了就善了啊，因为这个有些内容呢它确实不好抓啊。我们这一讲呢就讲到这里，学员朋友们再见。